动作3：猫牛式 Cat Cow Stretch， 解锁你的脊椎，找回流畅感。如果你的背部感觉僵硬、卡住，猫牛式是重新引入脊椎流动性的绝佳方法。它温和地伸展和活动每一节脊椎骨，并帮助你重新将动作与呼吸连接起来。动作要领：四肢驻地，手在肩膀下方，膝盖在臀部下方。吸气时，拱起背部，抬高尾骨和胸部，牛式；吐气时，弓起背部，下巴收向胸部，肚脐往上拉，猫式。关键提示：动作要慢，让呼吸引导动作，不要过度用力，而是让脊椎自然的流动。这个动作不为求快，只为找回身体的觉知。